什么来这儿？为啥子不能来这儿？这是我家楼下，想找我？只是随便走走，走到就到一点了。这么随便？迷路了吧？有点儿，都像昨天晚上。昨天晚上的雨下得有点猛烈，还好我带了伞，我们都没有被雨水湿身。昨天晚上喝的有点多，不记得了。其实昨天晚上什么都没发生。什么都没发生？在你看来什么都没发生是吧？我的看法不重要。你如果不曾记得，我就当什么都没有发生。你如果记得，什么都没发生最好。那你来找我干嘛？不是跟你说了的吗？有点迷路了。嘴上说着迷路了，眼睛又在往哪儿看呢？看腿。轻浮。哎，等会儿。不是简单的看腿，我真正想看的是你曾经走过的路，你所经历的快乐和痛苦，然后跟你一起走下去，恁个我们才不会迷路。走了。要一起吗？你这身体怕是跟不上我吧？虽然我的腿不及你长，但好在频率够快。看着天气，看来今天又得大雨倾盆。不服放，刚刚经过了便利店，伞够用。早有准备，看来是处心积虑。不，那个叫深思熟虑。就算在寂寞夢內超出好友關係。